来看高雄有全国头一间专门咧照顾防虐待儿童的机构，也毋过说传出讲有一个10岁查甫囡仔转诊到其他的病院，医师所发现讲，这个囡仔身躯有未少的伤哦，嘛进行通报。市政府调查发现讲，这个机构一个护理师佮照护员涉嫌虐待这个囡仔，这个护理师已经向市头路，这个照护员嘛主动离职。市政府表示讲会来追究相关的责任，上济是当罚这个机构60万，佮来做处分。因走家来甲小朋友互动，囡仔欢喜拍扑甲应声。这是高雄某一间市立病院附设有大校长照单位，嘛是全国第一间照护动静儿童虐待专门单位。被使用者要互出生家庭虐待囡仔，但所无受到讲，各家出照顾不当。发现护理师及照服员已有不当的照顾行为，数次拍打脸部。社会局立即召开专家研商会议，认定2名行为人已违反儿少法第49条的规定，会依法严惩6万至60万。今年3月，一个住伫单位内底10岁囡仔，因为破病，转去到原本治疗病院，医师所发现到囡仔的目睭、胸坎、脚头窟窿乌青，怀疑伊是遭受到不当管教，按法甲通报。市府调查发现，是单位内底一个护理师佮一个照护员涉嫌真侪届去洗囡仔的面。卫生局透早嘛已经派人去稽查。看看他的那个皮肤外观是否有受损的情况，那还有抽查他的相关的照护记录跟护理记录吼，那目前查结果都是符合规定哦。市府表示，单位内底目前要收25位囡仔，9成拢有身心障碍证明，有检查因的身体外观拢总正常，照护拢有下规定，会去监督，且单位加强到训练，而且抽查。也若病医者是讲，一切照市府的调查结果为主，袂阁回应。记者转报道。